哦，来跟同学分享一下结果。来医院之后发现，哦，预定的时间太早来了，还要等三十几个，所以至少要在医院溜达两个小时。所以个人的事情来吃饭啊，哎呀，哦，大概就先去吃饭。啊，中午的第二教室有那个 POSH 哦，718的首播哦，全集首播，再来旁边来看一下，来哦，来了解了。我看什么电，哦，电机的什么，什么台币钱，什么300哦，我这个设计啥事，我看一下。什么物件后过来？法定什么物件？超过什么物件？什么烧的？这样麻烦的。好，大概就这样。我先分段拍一下记录，就是至少还要溜达两小时。所以我讲真的哦，健康真的重要。你如果身体健康，就不用在这边搞这些了，对不对？哦。